多年来，瓜迪奥拉彻底改变了世界足球。他打造了一些历史上最具统治力的球队，赢得了所有可能的荣誉，并将曼城变成了一台夺冠机器。然而，现在情况发生了变化。曼城到底怎么了？这支曾经看似不可战胜的球队，如今却频频遭遇意外失利，表现低于预期，陷入可能影响整个赛季的危机。但这场下滑是否仅仅与球场内的问题有关？这是罗德里金球奖的因果报应。 还是瓜迪奥拉的个人问题直接影响了球队的表现。在与妻子克里斯蒂娜·塞拉相识三十年后，瓜迪奥拉宣布与其离婚。据知情人士透露，这可能是导致瓜迪奥拉失去以往专注力和激情的重要原因之一。他在比赛中显得焦躁不安，甚至有些失控。这是否意味着一个时代的终结？瓜迪奥拉能否扭转局面，还是这场危机标志着这位一代名帅的衰落？ 曼城正经历一段动荡期，累积的糟糕成绩与其辉煌历史形成鲜明对比。但这场表现下滑的背后究竟隐藏着什么？在欧冠对阵费耶诺德的比赛中，曼城上半场以三比零领先，却在最后时刻崩盘，二十分钟内连丢三球。瓜迪奥拉在场边显得极度愤怒，甚至抓狂。嗨，佩普，抱歉我跑题了，但你脸上有抓伤，还有一些其他伤口，<Yeah. S 1> 用我的手指，<finger> 对。 有没有甲抓人？哦、我,想我，我想伤害我自己。是，晚安。Be okay. 这场比赛某种程度上反映了曼城当前的困境。最近几个月，曼城的表现令人担忧。这支曾经以压倒性优势击败对手的球队，如今显得缓慢、可预测且脆弱。过去，曼城几乎不可能输球，而现在这种情况变得越来越频繁。本赛季，曼城在英超已经输了十一场。 这是瓜迪奥拉执教以来最糟糕的联赛表现。尽管在输掉多场比赛后，曼城在对阵一些弱队时表现出色，比如八比零大胜索斯福德城和六比零击败伊普斯维奇。然而，在对阵强队时，瓜迪奥拉的球队却屡屡受挫。在欧冠中，曼城勉强晋级淘汰赛，并在八分之一决赛中面对皇家马德里。但作为一名经验丰富且聪明的教练， 瓜迪奥拉为何让这支他从零开始打造的球队陷入执教以来的最糟糕阶段？瓜迪奥拉一向以注重细节著称，似乎总能完全掌控球队。然而，如今他显得不那么专注，更加疲惫。答案或许在于场外因素。除了球场上的挑战，曼城还面临着一场超越体育表现的危机。瓜迪奥拉这位以对足球的极度专注而闻名的教练，正经历一段个人生活的低谷。 这可能直接影响了球队的表现。在与克里斯蒂娜·塞拉相识的第三十个年头，瓜迪奥拉决定与曼城续约至二零二七年。这一决定成为了压垮克里斯蒂娜的最后一根稻草。他早已对瓜迪奥拉过度专注于足球感到不满。西班牙媒体指出，六十一岁的时装设计师克里斯蒂娜·塞拉感到自己被忽视，因为瓜迪奥拉几乎将所有精力都投入到了职业生涯中，他更关心足球而不是他。 续约的决定延长了他在英格兰的任期，违背了此前关于2025年全家离开英国的协议，进一步加剧了夫妻间的疏远。按照原计划，他们本应回到西班牙生活，但续约使这一计划无法实现。此外，观察者注意到瓜迪奥拉在场边的行为变得异常，包括愤怒的爆发和明显的心理疲惫。在对阵布伦特福德的比赛中，他被看到踢广告牌并与球员发生冲突，这些行为显示出他承受的巨大压力。 他以前可不是这样。即使当德勒阿里追求他女儿时，他也没有如此失控。克里斯蒂娜·塞拉与瓜迪奥拉育有三个孩子：24岁的玛利亚、22岁的马里乌斯和17岁的瓦伦蒂娜。玛利亚是一名拥有近百万粉丝的网红，她在时尚界崭露头角，并偶尔在社交媒体上分享个人生活。在接受《名利场》采访时，玛利亚谈到了父母的教育。 并提到他被教导要认识到自己地位的特权，这激发了他对社会不公的关注。回到正题，事实是，个人和职业挑战的结合正在曼城内部制造一种混乱的氛围。如果以前我们不知道是什么让瓜迪奥拉在本赛季初失去对球队的控制，那么现在答案已经揭晓。瓜迪奥拉总是能在失去重要球员，无论是转会、停赛还是受伤时，找到解决方案。他的替补阵容一向完备，但这一次。 由于个人问题的困扰，他仍未能让曼城摆脱当前的困境。瓜迪奥拉能否平衡个人生活与工作，对球队能否度过难关至关重要。目前，曼城在英超排名第五，积四十一分，这对于一支在过去几年连续四次夺冠的球队来说并不常见。在豪门中，曼城的表现仅好于排名第十三的曼联。曼城正面临表现下滑的危机，累积的失利和低于预期的表现令人担忧。 这支曾经的统治级球队如今显得脆弱，对手正在利用他们的弱点。但这场危机的根源是什么？罗德里是球队的中场支柱，负责提供防守稳定性和组织进攻。没有他，曼城失去了对中场的控制，丢球增多，比赛节奏也受到影响。斯通斯、阿坎吉和鲁本迪亚斯的轮换，加上拉波特的离队，使得防守端变得脆弱，球队开始丢球，而这些球在过去本应被轻易化解。 德布劳内因伤缺席了大部分赛季，至今仍未恢复到最佳状态。没有他的创造力，曼城的进攻组织大打折扣，难以突破对手防线。哈兰德得到的支持减少，参与比赛的机会也变少。在中场创造力下降的情况下，他在多场比赛中显得黯淡无光。阿尔特塔、安斯洛特和波斯特科格鲁等教练制定了针对曼城的战术，通过高位压迫和利用其弱点取得了成功。结果。 曼城遭遇了惨败，比如1比5输给阿森纳。随着曼城在球场上的表现持续低迷，瓜迪奥拉也显得不再那么专注，危机似乎正在加深。但问题是否仅仅在于战术？瓜迪奥拉的个人生活对这一切的影响有多大？瓜迪奥拉一向以对控制的痴迷著称，控制球权、控制战术、控制每一个细节。但现在他似乎失去了对球队和生活的控制。 曼城已经不再是那支令世界足坛闻风丧胆的球队，实力不断累积，表现急剧下滑，多年来首次显得如此脆弱。与此同时，场外的瓜迪奥拉正经历着三十年婚姻结束后的动荡，家庭问题成为焦点，情感上的疲惫可能比以往任何时候都更加沉重。这是一段低谷，还是我们正在见证瓜迪奥拉时代的终结？他是否还能扭转局面，重塑球队，重回巅峰？或者？ 这位彻底改变了现代足球的教练已经无计可施。你对曼城的未来有何期待？请在评论区分享你的看法吧。